咱们来分享一个视频。有朋友说啊，家里的地砖想自己维修，又没有专用的切割工具问我用玻璃刀能不能把地砖给发开。好，下面咱们就来分享这个视频。看到了吧？那还是旧的。发之前地砖下面一定垫个软的东西，把我们所要发掉的位置清理一下，把上面的飞尘搞干净。发之前要把这个刀头用油晕一下，直接发了看着就这样。已经刀发过了，我们怎么样把这个地砖能把它分开？不分呢，这个刀口底下要垫个软东西，就这样。我们用脚一踩就下来。看着，拆，看着，看到了吧？好，拆，用力，行了。